带你关心天气，今年第4度轻度台风丹纳斯持续的朝台湾接近。台湾气象署就预估，周日直到下周一上半天影响将最为明显，预计今晚8点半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屏东沿海开始有风浪，今年第4号轻度台风丹纳斯向台湾步步进逼，移动速度缓慢，预估台风强度将增强，暴风圈也有扩大趋势。周日直到下周一上半天，影响将最明显。明天一整天影响，一直到星期一的上半天，连中南部的降雨可能在上半天都还会有，而且中南部的降雨在星期一上半天还可能会出现局部性大雨或短延时的豪雨。其他各地的天气，像北部也可能还会有局部性大雨势，一直要到星期一的比较晚以后的时间，台风如果真的到达北部海面更向北移动的时候，我们的降雨才会慢慢的缓和下来。台湾气象署表示，如果台风依预估的方向和速度行进，预计午夜前后将发布陆上台风警报。这是我们预估最可能发生的路径，而这个路径，老实说，已经非常在海峡中线以东，很靠近西半部的陆地了。那当然，其他指引显示，台风未来更向东或更向西也都有。随着台风即将来袭，市场蔬菜价格随之上涨。以大台北市场来说，平均价格从每公斤27.9元攀升至32.8元，增幅来到17.6%。农粮署已经做好应对措施。新唐人亚太电视黄亮简、赵廷玉台湾台北报道。